大家好，你们知道这是什么东西吗？这个可能每台车的造型不太一样。这个是水箱的固定架，它上面一般都会有个橡皮，这个，然后它就是因为水箱这样讲好了，水箱它上面都会有2个支架。你当然可能小水箱的话，我印象好像喜美是小水箱的话，它只有这个的一半，它只有1个支架。我印象中是这样子。反正基本上水箱都会有像这种它的固定点，像我的是大水箱嘛，这边1个，然后这边1个，然后下面就是2个。然后因为下面那个再更换有点麻烦，除非你从下面换，你下面可以把护板拔掉，然后水箱稍微抬起来一点点，就可以做更换。像我的原来是这一种，你还可以看到都破掉，都裂掉了，有没有？都裂掉了。那我找了很多东西，我本来想要说在中间塞水管啊，但是我突然发现，如果你把那个支架在中间的话，固定太紧的话，你会去影响到引擎的震动。应该这么说好了，车上几乎每个会活动的零件，它的结合处那边，它要么是管路是软的，要么就是它锁的固定座那边多半都会有个橡胶的橡皮。因为引擎我们只要一发动后，引擎就一直在震动，然后引擎主要的震动都会借由引擎角去把它吸收掉，避免引擎的震动过度的传递到车身上，那会造成可能你行驶上的感受会比较差。但是引擎周边我这样讲好了，引擎主体嘛，引擎它的主要吸震就是像我的车是前后左右有4个引擎角。那当绝大多数的震动由引擎角吸收掉以后，有一些细碎的震动，像引擎它会有上下水管，它会再连接到车身上，然后像进气软管，它会连接到集气箱，就是空气滤芯盒。空气滤芯盒它下面它的固定座，这边可能不好拍，这边它的固定座也是都会有橡皮在。简单来讲就是只要是引擎会连接到车身上的零件，它多半都会附有橡胶套，来帮助减震。然后你看像基本上还有排气管是直接就是跟引擎是锁死的硬连接，但是它排气管下去的时候，它会有排气管掉耳，这个等一下我会说。然后还有什么？你看像一些电线，因为电线本身就是软的，所以它在那边的话就比较不会去做一些缓冲的东西。然后像压缩机啊这些冷气软管啊这些，它都是软连接，所以它不需要去做很好的制震的效果。我不知道这样讲你们能不能体会到。然后我们回复到我今天要做的东西，就是水箱它的固定座橡皮。像我以前就是因为这个会硬化，然后会裂，它就会变成它的缓冲效果就没那么好。
那一开始我是在里面塞一个小的，类似水管的东西塞进去，然后问题是震久，这个就裂掉了。那裂掉以后，我在开的时候，我会发现水就有一个很轻微的震动。那我后来看一看，应该就是这个的问题，所以我最后我找到了这个是，像电脑机壳也有，但是它那个太薄。电脑机壳，如果你那个机壳有支援水冷系统的话，它都有附这个塞子，但是那个很薄很软，那个可能效果会很差。所以我找的这个是比较属于工业用的，像一些可能饮水机啊，或者说一些工业用的机具。它可能会有电线要进去，或者说会有冷媒管啊、水管会进去的，它的这种橡皮就比较好。这个可能要到比较专业的水电材料行或者电子材料行找看看，应该都会有这种。我等一下，我找一下那个电脑用的给你们看。好。电脑用的就类似是这一种，它的厚度也是不错，问题是它的这个支撑片，如果你们要用这一种的话，可能你中间就那根水箱上那根支杆，你可能要再塞一个套子在上面，要不然像我这个，像这个有没有？它有这么厚，然后电脑机壳用的就这么厚而已，所以我是希望尽量像水箱，假设这个是水箱的那个支杆，那个固定的那一支，我是希望它能够尽量的保持在正中间。当引擎，尤其是我们横置引擎的话，它的震动几乎都是前后而已。所以我会希望它尽量那根支杆尽量在中间，然后引擎发动以后，它的震动会比较不会跟支架做直接的撞击，这样子制震效果会比较好。这个应该是这种东西是不分车种，可能就是你们在买的时候，在选的时候，尽量就是找凹槽的这个圆周能够很稳固的卡在你的支架上的边，这个的宽度不能小于这个厚度，要不然你会卡不住，然后也不能太大，就最好就是塞进去以后差不多像这个就刚刚好，它可以很牢固的卡在里面，要不然你开一直震动这个就飞掉了，就也没有用。那这个是我今天要做的改良。然后我刚刚讲到，引擎它最容易传递到车身上的就是，当然第一制震率最重要的就是引擎角嘛。第二个最容易引起车身震动的就是排气管，因为像进气软管啊，水道的散热系统的水管，毕竟它本身还是有一点软硬度，所以它本身会吸收掉一些震动。第二个最容易引起车身震动的就是排气管的吊耳。像这个吊耳，我之前跟一个网友有聊过这个东西。那因为刚好今天我一直在找橡皮，所以我翻到以前留下来的。像这个多半原厂的都是可能每家车厂的形式不太一样，但是基本上原厂的都会比较软。然后这个是改装的，然后改装的又有分
多半都是以颜色去区分它的硬度。像我们以原厂的来讲好了，假设原厂是它的自振率是1，那这个的自振率改装黑色的，它的自振率应该就是3左右，它比原厂硬一点点。它主要是要抗它的拉力跟横向。基本上，如果你只是单纯用手下去压的话，两个硬度是差不多。那第二个，我印象中第二硬的应该是红色吧？像我现在车上装的就是红色。我排气管头段下去以后，那边会先装2个或1个引擎掉了。我印象中那边好像还是我是装黑色的，我忘记是原厂的还是黑色的，就是比较软。然后到了中段那边中后段，我都是用红色的就是比黑色的再硬一点，然后再来好像是黄色的比红色的再硬一点点，然后最硬的我记得好像是蓝色好像是最硬。我不是很确定。如果那位网友有看我影片的话，你可以把你的心得跟大家分享。我印象中黄色的好像是蓝色的是最硬，然后黄色的是第3硬。像这个真的就很硬。多半来说，如果你们要改这种强化吊耳的话，因为原厂吊耳毕竟久了，它会被拉长，因为它的橡胶材质的问题，所以很多人都会改装吊耳。但是以改装吊耳的话，我会建议，如果你车子的底盘改装的幅度比较大的话，像我有降避震，我的排气管，我的尾段我是改白铁的。可能因为整支排气管来讲，除了因为头段是跟引擎锁住的嘛，所以那边的震动会直接的传下去。因为我们这种改避震的车，它可能车身的震动会比较明显一点。然后如果你的中尾段那边的排气吊耳橡皮，如果还是沿用原厂的话，你会发现你的排气管有时候，譬如说可能在转弯啊，或者说超加长，可能会去撞到保险杆。尤其改装后保杆的朋友，我会建议你们可能最后你后段那边一定要改这种强化橡皮。那软硬度的话，可能我会建议可能红色就好了，因为如果再上去可能真会太硬。那像排气吊耳的话，我建议除非你的排气管有加粗或者加大，甚至背双筒，就你要弄双边双出那一种，你再来考虑改更硬的。要不然一般来说，如果你有改避震，你有改一般型的尾筒，可能装到红色就已经差不多了，不会太硬。那如果是你的车都没有改，然后你可能改了保险杆，然后你的排气管可能会去撞击到车身保险杆的话，或撞击车身的话，你可能弄黑色的就够了，因为黑色跟原厂的黑色的，我这样捏是没有什么感觉啦，两个好像差别不大。可能建议就是黑色，不然就用红色的。那我是建议从引擎从头段下去的第一组吊耳，我是建议用原厂的就好，或者黑色。然后中段跟尾段
可能大家可能就按个人需求下去做选择。就像我刚刚讲的，如果你排气管改得很夸张，或者改得很重，背双筒、双边双出的话，再来考虑到用红色以上，这样子可能会比较不会造成平时行车上的困扰。要不然说实在话，如果你整段排气管的吊都改红色，像我之前我有装过，整段都把它改红色。我是有觉得车身的震动是有比引擎的震动会比较大一点的，因为除了引擎角会吸收引擎的震动外，那再来就是它剩余的震动，就是透过周边的一些减震橡胶会去减缓掉它。那像我刚刚有讲，引擎最大的震动就是引擎本体嘛，然后再来就是排气管。那如果你的排气管吊耳都改太硬的话，它会把那些震动再重新传回去车身上。一般使用者，我是建议，如果你的原厂坏掉的话，你可以考虑改黑色的。黑色的我自己的经验是，改装的多半都会比原厂硬一点，然后寿命会长一点。然后再来就是，如果有改装的话，再去思考说，要改红色或者更硬的另外2种橡皮。除了引擎角以外，周边的一些自震的小东西跟大家分享。那我的都已经装好了，可以看到，水箱还能晃动。因为说实在话，如果你水箱固定的太紧的话，基本上它变成都是靠水管，或者就是直接这些接头下去做缓冲。所以我建议就是，如果你要做周边的橡皮强化的话，要适度，不要把它弄到一动都不会动，那个真的就不会有好的帮助。好啦，那今天这个引擎周边的减震橡皮的强化或者改良就到这边了，谢谢各位，拜拜。